Hello， 大家好，我是小秋。我今天是很早就起来运动了，所以呢穿着一身运动服。现在呢，我呢出发去外面那个超市那里买点菜，今天要煲点汤喝，然后呢就每个星期固定就煲一两次汤，因为我感觉我的体重还是蛮轻的，只有38公斤、37公斤，所以呢还是比较瘦。看看能不能每周滋补一下。其实我这段时间都挺早起来的，每天都会有坚持运动，就是每天早上早一点起床，会慢走或者快走，有时候呢会小跑，但是呢锻炼时间也不会很长，有时候控制在40分钟或者一个小时内。我每天也是挺充实的，早上就锻炼，然后锻炼完回到家就歇一会，就接着拍视频，然后吃午餐，吃饱了之后呢，我呢就一般呢就会接着就剪辑视频。然后到了4点钟的时候，我就会出发去仓库打包，把这个单寄出去。如果我的视频剪辑的快的话，可能就在我去仓库之前就已经发布了；如果剪辑的慢的话，可能去仓库回来还要接着剪，然后呢到晚上呢就会发视频了。所以每天时间也挺紧凑的，但是每天时间也是过得特别快呀，一天一天就这样过去了。反正每天忙的事情也多。最主要剪辑视频还有拍视频花的时间也比较多一些吧。买了一条排骨煲汤，先煲汤吧，煲汤花的时间会比较多。今天也是买的这个骨头煲汤。其实我挺喜欢做菜的，感觉做菜挺享受的。把洗好的玉米还有红枣倒进去，再加点红萝卜，一点点就够了。先把这些配菜先切一下。把肉末腌一会，加一点点蚝油就可以了。配料都已经准备好了，这个肉末呢也腌好了，现在呢就准备开始炒菜了。这个汤还在煲。我们这一边的呢挺喜欢吃这一个汤的，我觉得好像一个星期基本上每个家庭基本上都是一个星期会煲一次这个玉米汤，因为很清甜，所以呢大人小孩都挺爱喝的。好了，现在我就准备炒这个豆角了，用这个肉末来炒。之前我也分享过这一款，就是肉末炒这个豆角，但是今天的做法有点不一样哦。今天是加我这个 SO 酱来炒，会特别好吃。肉末炒好了，哦，好香好香！肉末炒好了，现在再把这个豆角再炒一下，过一下这个锅，然后再把这些配料全部炸在一起炒，最后炒好的时候呢，再加一点 SO 酱，妥妥的这个味道。白葱头爆炒一下是很香的，再把这个洋葱、海椒加进去，然后把肉末全部倒下去，还有这个豆角，最后加入我的这个 SO 酱，一定要炒好了再加进去，加两勺，太香了。已经煮好了，现在开始先喝汤。哇，这个汤看起来都好吃，广东人最爱喝的汤之一。后面加了一点点葱花。妈妈今天有节目了，所以我一个人吃饭。嗯，鲜甜这个汤。
还没吃饱，快递员就给我打电话，他说我订的那个精品鳗鱼已经到了，现在我赶着去仓库。我已经到了仓库了，鳗鱼司机已经帮我卸下来了。现在我就先把这个订单先打出来吧，先把这些打包好。今天订单还可以，也挺多的。然后这边这些纸箱都是我整理好的，这些有一些年糕啊，还有那个肉脯的箱子清理出来了。我要努力卖货，努力挣钱了，因为牙齿需要治疗，需要挺多钱的，所以我必须得加油了。再等的话，可能就这个牙齿会比较麻烦，所以呢，就加油加油。哎，现在收入比较低，然后支出又多，所以呢，就感觉就没有挣到钱了，也没有存到钱。好像现在很多人都处于跟我一样的状态，谁都年轻过，谁都会有遇到问题的，对吧？都会遇到困难的。我都问彪哥去哪里了，彪哥呢，他是留在家里面，因为家里面呢，就是又有老人家又有孩子，在家里面有什么事情的时候可以帮忙嘛。然后这是第二呢，他呢现在在家里面会接一些散工，因为彪哥他以前是学电工类的，也是学那种接电的，然后也可以装修房子，这些他都挺在行的。这样也好，因为单单就是靠电商或者自媒体确实是很难维持。这个气包袋还有这个胶纸也是用的特别快啊，因为每一个包裹我都是打包很严实的，大家就放心好了。如果有海外的网友们想跟我订购我这些产品的话，大家呢可以直接跟我联系，也或者可以到我的视频下方里面留言，我都能看到的。我们这些产品都可以寄到海外去的，大家有集运仓的地址可以直接提供集运仓的地址给我，然后我就直接寄到集运仓。如果你们没有集运仓的地址，我这边会直接跟集运仓联系的。放到那个位置吗？对对对，放在这里。快递员已经过来了，他现在在帮忙抬，很重是吧？这一批鳗鱼呢，厂家那边呢是给我们涨价了，然后一包是涨1.5元，所以呢这个成本也增加了。我这个平台的零售价呢也是每包是增加1元，就大家一起分摊。老板呢也跟我说了，就是这个鳗鱼可能会持续的上涨，这个成本下一批还会继续涨的，所以呢我等这一批卖完了之后呢，如果下一批还打算涨价的话，我就不打算入货了，因为成本太高了，我觉得，因为压的钱也多嘛，到后续再看吧。如果实在高的话，我们就下一批就不拿这个鳗鱼了。我们这个鳗鱼换了包装，然后之前大家都说没有密封的很不方便，所以这次换的包装是有一个密封条的，就好保存一些。然后打开，哇，一打开就很香啊，这个鳗鱼味。很多网友已经等了好久了，他们都说鳗鱼很好吃。那这就是大家心心念念的鳗鱼，好大一块啊。这次烤的鳗鱼比上一次拿的这个还要香，因为上一次它烤的没有那么干，这一次烤的会比较干一点。人生就是这样，别人看的也许只是结果而已，但自己撑的却是整个过程。面对生活，所有的苦只有自己经历了才知道，才能体会。我们除了坚强，也别无选择。路可以回头看，但却不能回头走。虽然生活有时候过得一地鸡毛，但我仍然相信未来可期。时光匆匆，转眼又是一年，快到头了。现在距离春节只有90多天而已。在这里愿大家身体健康平安，愿所有努力的人都有结果，都有回报。我们一起加油吧。